小猫，你想不想出去玩？想。那你把你的糖给我一个，我就拎出去玩。给我出去玩了。啊、对呀，我咋不行呢？你忽悠我，我骗你，我就是小狗。你本来就是小狗，你说我是小狗，我就不领你出去。叮叮叮！啊，忽悠我，我就找爸爸去。爸爸，你别骗我糖吃。哎呀，那你放我这儿吧，放我这儿那就不能骗了。行，好。把糖藏起来了，不给你。藏哪去了？我不告诉你，不告诉我拉倒，只要不藏爸爸那就行。你怎么都忘吃了呢？